吗？哦，感觉手机进水了。我发誓要更努力，更有勇气。等下一个天亮，去上次牵手赏花那里散步好吗？我先继续 OK 了哦，刚从菲比回来哦。几百人听我唱歌，我都不知道我要放什么歌，都是来这里瞎搞。可以呀、OK， 我给你放，就我一个人，对呀、找个遍，小冉那么多 KTV， 怎么能找到我？明知道让你离开他的世界不可能会，这首歌很搞笑。你好吗？每家每户的去找，不可能找到我呀。哦，那一首叫什么？那个叫什么？那3个字的那个是什么？什么棉了呀？关键词嘛？什么？不是关键词，忘记那首歌叫啥来着？不是那首歌叫啥来着？就是那个，我想一下。歌词是什么？我想一下姐，我记不住啊。反正3个词啊，3个字，什么词啊？风决定要走，云怎么挽留？曾经的丝啊，是什么棉啊？我都忘记那个叫什么歌了，我想听那首歌。是非题不是，关键不是啊，我去找一下，我很想听那首歌，忘记了。叫什么？失眠酒不是？